Twins 欧阳娜娜同陈立农等呢日齐齐现身上海出席一个品牌时装 show。行 show 场地正正坐立喺码头度，嘉宾们可以一边吹海风，一边同大家分享时尚心得。阿娇同阿 sa 都觉得好兴奋啊！就是觉得大家的距离拉近了很多。对，之前去看时装 show 都会去很远的地方，然后我觉得挺好的。对，就是可以大家文化交流一下。今天阿瑞能特别跟现场十分的搭配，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单品。今天是一身很休闲的风格，就是裙子啊，然后衬衫，还有牛仔外套都是比较宽宽的，就是很休闲，但是里面也会有一些小心思，比如说有这小荷花啊，然后有一些小花的点缀。我的就是格子纹，还有就是比较学员风短裙，很活泼，很少女。阿娇和阿 sa 双双北上发展，频频合体参加内地活动，这日他们都有和大家分享未来的工作计划。接下来会有很多不同的活动，然后还有一些演出，然后我们会很快去录新歌。我最近参加了一档美食节目，希望之后还有更多的节目会跟大家见面。不要看欧阳娜娜年纪轻轻，她对时尚充满独特触觉，风格百变的娜娜还说很喜欢自己一身的打扮。今天这身衣服其实也是来自2024年的春夏系列，我觉得特别的除了它的风格是非常我的个性以外，另外一部分就是